Oh yeah, oh yeah, yeah！ 欢迎大家来我的频道哦。嗨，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胡老板。今天我们要干嘛呢？今天我们来开箱这一台，对啦，这个才是 Rode 全新出的 Rodecaster Pro 2。那我在这边跟大家讲，之前的那一代呢，就是 Rodecaster Pro， 我想大家应该是对它非常有应该就是大家都认识吧，就这一台旧的哈。简单来说呢，你如果是在做录音啊，在做 podcast 的朋友们哦，应该都非常知道它，因为它是基本上来说做 podcast 非常必备的东西，甚至你可能在直播录音，对录音要求非常高的朋友们呢，其实简单来说呢，它也是基本上是非常完美的一个产品哦。那我在这边先讲，你如果它用的很好，其实严格上来说，你不用换第二代这 Rodecaster Pro 2哦。那为什么呢？我们现在就来跟大家也顺便开箱，并且来回答大家的问题。那我们就开始吧。首先Rodecaster 这第一代呢，基本上呢Rode 他们的说法是它已经不会再做任何其他更新了，它基本上已经是一个非常完美的产品哦。你如果是用它来做podcast 的录制啊，或者是用它经过它来做一些那个麦克风的那个调整啊等等这些，整体上来说它是非常完美的一个产品哦。那 Rodecaster Pro 2并不是完完全全取代它的一个产品，而是它是增加了第一代全部的优点，还增加了包括就是录音，针对录音所需求的很多功能哦。那我们首先就先来大概给大家看一下这一台机器长什么样子哦。目前呢，我基本上已经在桌上已经设定好给大家看，大家如果那个荧幕上头应该可以看到哈。那它基本上有没有仔细注意到，它这个里头其实已经只剩6个这个音量调节的这些控制哦。那之前的这个8个这个音效钮啊，以及4个那个监听的那个声音控制，其实都还有。这边还多了2个按钮，就是你可以换不同的这个。应该算是菜单给这8个钮，那之前的那个版本呢，其实没有这2个钮，你需要经过触控萤幕来做。那这次呢，这个设定比较特别，是这6个，应该算是这些音量调节哦，其实是可以你任意设定的。那大家如果已经在这个萤幕上可以看到，会发现到说，我前面这是1、2，然后这个是蓝牙，然后这个竟然是 USB1，这是 USB2，然后这个呢是这个8个。音效的按钮的控制哦。好，那这个怎么设定呢？其实很简单，你在这里头按的时候呢，你就可以去选择说，哦，我今天是用什么麦克风，要不要做音效处理？然后呢，你在这里大家可以看到，你就可以选择说，我第一个要什么，比方说这个颜色，我要是第一个。绿色的我要是哪一个，蓝色的我要是设定成什么，基本上呢这个是任意你调整，所以你不一定要是像我一样是说第一个是已经设定是第一个麦克风，第二个麦克风蓝牙，你甚至可以1、2、3，然后蓝牙怎么有的没都可以，这因人看你的需求就可以做设定哦。那大家另外在荧幕上头呢，你可能会看到是说，总共全部的都在这里，那为什么3跟4还有一个这个我们讲 USB 聊天的这个一个那个声道为什么在这里？那这后面这3个呢，其实严格上来说是要经过触控萤幕去做控制的，所以这也是比较特别的地方。整体上来说，你今天要设定的时候，比方说我现在
要设定第二个麦克风，你看它基本上已经可以选择你好多非常就是大家都受欢迎、比较受欢迎的常用的麦克风呢，基本上都已经在这里，你就可以随便选哦。那你甚至呢还可以去选说你要用，比方说你要接你的乐器啊，或者还要那什么用 Line In 的话，基本上都可以在这里设定，并且另外一个好处是这一代的Rodecaster Pro 2不需要一个东西，那是什么呢？也就是这个 Cloud Lifter。我们之前很多人应该都知道是说为什么会需要它，是因为像这个 SM7B 哦，它的严格来说它的麦克风的这个音量非常非常小，所以你需要经过 Cloud Lifter 呢，把它的以无杂讯状态把的那个音量那个增加，然后呢再传到那个 Rodecaster Pro 里头，然后呢你才有办法真的是比较有区域性的可以去控制音量的声音大小。那现在这一台呢，其实增加了 preamp 的效果，也就是说是你可以直接把 SM7B 或任何麦克风接进去，你就可以控制它的这个算是提高它的声音的大小，而不会去算是增加杂讯在里头哦。好，那现在大家基本上应该可以听到说，这个录音呢是从 SM7B 经过 Rodecaster Pro 2听到的声音哦。那其他这里头还有很多比较特别功能，像比较特别跟之前一代不一样的是，当然了，它蓝牙那些什么都一样，但是基本上每一个呢都可以经过它的音量控制，并且包括呢，我在这边给大家仔细看一下哦，它这次呢还增加了 Echo 跟 Reverb， 也就是说你可以用它来录唱歌或者是录乐器啊，或录什么的，都可以增加这些其他音效。那这次音效呢调节呢，简单来说呢是多了非常多功能，并且你看好多哦，这边有非常非常多选择，什么 High Pass Filter 啊 De-esser 啊 Noise Gate Compressor， 基本上呢什么都多。那主要是因为它还在那个对就是歌曲啊，还有就是这个乐器所增加的功能，比方说你 Echo， 你今天还可以增加非常多的功能去调，并且还有 Reverb 也是哦，也就是 Echo 就是我们讲的回音哦。所以其实这次呢，这个是不光是针对 Podcast， 然后并且还增加了乐器啊、音乐啊什么的，全部的录音都可以在这一台机器上头一起去解决了。简单来说，它是 Rodecaster Pro。再加上乐器的一些录音功能啊，以及这个音效功能，变成新的这一台。所以严格上来说，两个产品其实是可以同时进行。你如果今天纯粹只是需要一个录 podcast 的这个机器的话， Rodecaster Pro 1代其实就非常非常漂亮，非常好用。那你如果是今天要录唱歌，要录乐器，可能偶尔要录个 podcast， 第2代反而比较适合你。那在这里呢，顺便跟大家提一下，第2代它有一个旋钮比较不一样，就是我们讲的这颗大的旋钮。那这个大的旋钮正常呢，你如果在现阶段在这边调整的话，其实是调整它的音量输出哦。但是你今天如果到比方说设定里头，比方我们选麦克风第2个好了，那我们选 Processing 啊，比看我们这样跳回去，随便选一个，然后呢，我选这个 Depth， 就是音的厚度。那我其实是利用这个旋钮，大家可以看到没？我是利用这个旋钮在调整它的大小，而不是像之前呢，你可能是要经过触控萤幕啊或怎样，你基本上这个旋钮变成你的设定了，所以这也是蛮特别的一个地方。所以这旋钮是增加。那还有另外一个就是增加新的功能，是在这个我们讲这个音效功能的部分哦。比方说你今天可以增加一些你想要的音效，比方说我们现在有我随便按一个好了，拍手，对不对？然后呢，它这是它自己里头内建的啦。它还有什么蟋蟀。那另外你可以经过电脑啊，或者直接在这上头去增加你自己想要的音效，比方说，那这一次在这一代上头还增加了一些，就是比方说其他的功能，比方说你可以把你自己的声音变成机器人，来给大家听一下，我的声音已经变成这个样子，它就是一个机器人的声音在讲话。那另外一个，我如果要把那个声音调高，它还有另外的，像比方说这个样子，就听起来有点像综艺节目的你那个把那个消音的那个感觉哦，对不对？
好，另外一个还有另外一个也是这样。像我这样子的话，就把整个声音调得非常非常低，听起来就是非常蛮有趣的。所以简单来说，这次呢，它在这个上头呢，不光是增加音效功能，你还可以去设定说是有一些调节音啊，或者是改变你的声音啊的很多其他功能，其实非常非常多。所以我为什么才说这次这个不光是针对 Podcast 所设计的一个机器，而是它还有更多其他的功能哦。好，那这次呢，在后头的 I/O 哦，大家可以荧幕上看到比较不太一样的地方是，它这次竟然没有 3.5mm 的接线了。3.5mm 呢，基本上它是用第二个 USB 来取代，所以呢，你可能还是要用 3.5 的人，你可能需要用个转接头。但是他的说法是，你可以经过这个 USB-C 呢去做任何的，比方说接电脑啊怎么样之类的。像我现在是接在电脑上头的，所以呢，你的电脑就已经去，而你甚至还可以接另外一台电脑或另外一个 USB 的东西，比方说你的手机啊，或者是任何其他 iPad 都可以哦。那大家另外还有看到，在这边的这个 XLR 接头中间也多了这个就是大型的耳机跟那个接线的那个 Line-in 的接头，所以基本上呢，你也可以不光是用 XLR， 你也可以用大型耳机的那种接线哦。那甚至你也可以把比方说3声道跟4声道或1声道、2声道配合起来，变成双声道，就是 stereo 立体声，也变成一个左一个右的做进行的录音也都 OK 哦。所以这次真的是真的是非常多的新的功能在里头。那大家还会有注意到说，这边呢还有一个甚至有一个网线，这个网线的这接口其实简单来说，你可以直接接网线啊，并且去下载更新啦，但平常用不太到。那我现在有发现另外一个问题是，它的 WiFi 不是很稳定，它里头也有 WiFi 功能在，主要也是用来更新用。可是呢，我不知道为什么在我家，我现在目前使用想要设定的时候，基本上它的 WiFi 永远没办法连接，一直跟我讲密码错误，密码错误，甚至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所以我目前是经过电脑呢去做了更新哦。所以这个东西，它可能要之后呢，可能会出了新的那个 firmware 更新，可能可以把这个问题解决。那这次呢，这个电源的输入呢也改了，变成 USB-C 的。所以而且你基本上你如果今天在外头呢，你只要有30瓦的 USB-C， 就是15 volt 呢，的那个镜哦，其实基本上来说，你也可以带 USB-C 来做接线，而不需要是一定要带它的插电的电源哦。那之前的那一款呢，为大家看一下哦。之前的话是一定要用插电电源的，所以这是之前的问题啦。那现在新的这一款，因为改成 USB-C 的关系，所以你相对这个问题就拿掉，所以你甚至可以用个比较好一点的，就是贵一点这种什么大型的这种什么行动电源啦，都可以利用它。所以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非常棒哦。那整体上来说，它其实在里头呢还有多了很多其他的设定啊，包括你看这边 fader。你可以去选这里嘛，就我之前刚刚讲，你可以选说第一个你要麦克风1啊，第二个麦克风2，还是你要怎么样去选，这是随便你去做的。那还有其他的，包括是你这些耳机啊，你可以选不同的耳机的设定，然后呢，甚至你那听的时候的设定都可以变成都可以去改，所以非常非常多。这样你看这边 processing 呢，它就会很多其他就是调音跟音效的功能都在里面。那这次我主要就不会再讲太多细节，因为这个东西其实真的是要自己研究去玩。你才有办法知道说到底哪些功能是非常非常需要你。那我在这边还是建议一下，就是说你如果纯粹只是要录 podcast 的话，其实或你已经现有了之前旧的 Rodecaster Pro， 其实你大可不必买2代，因为2代在录 podcast 的部分哦，其实并没有增加太多的新的功能，反而是说你如果今天是还要其他的功能，比方说录音啊，或者唱歌啊，还有一些这种音效特别的音效，这种变声啊这种功能的话，那你就可以买它哦。那我在这里还有讲到有另外一个问题是，我有注意到说这一台相对来说，可能因为现阶段东西新的关系，所以它的软体不是很稳。我偶尔还会有碰到就是萤幕会宕机，就是死机需要重启的问题哦。主要是碰到是有一些音效呢，它的可能命名上头，至少我目前碰到是它的音效命名，但放进去的时候出了问题，或者可能它有些字看不懂啊，怎样会有一些状况。但整体上来说呢，用起来非常方便。那这次呢，它的就连刚开始的设定哦，它都有点像设定手机类似，会一步一步带你过去呢。其实真的是蛮方便，所以我觉得你如果有这个机器的需求的话，那你可能是没有 Rodecaster Pro 1代，或者是你想要有更多的功能、更好的功能的话，去让你有更好的创作的系统。
我觉得这一台真的是蛮好，但是缺点就是它也不便宜，有一点贵，好像$700啊。对，所以这个我看一下，我其实说真的，因为那时候我预定的时候就后来就忘记价钱了，我看一下，我查一下哦。对，$700。对，所以呢，这个我才说，你如果是真的有它的需求的话，你再去淘汰换掉它，不然的话，基本上来说，我觉得旧的那台其实非常非常好用。我前几天呢，甚至在用它的时候，还是有点不太习惯，因为我平常如果只是录 podcast 的话，它的功能太多了，反而用不到。我用旧的录 podcast 反而比较容易一点。好了，那今天整体上来说，就是跟大家很简单的这个做了一个这个开箱哦，在这边跟大家分享一下。大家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那我这次讲的很快，而且讲的不是很详细，这边就大概体谅一下，因为主要我并不是想要针对每一个它的功能去跟大家一一讲解，因为如果真的这样走下去的话，讲解起来东西太多了。你如果有兴趣的话，真的可以去考虑，但前提$700起跳，所以这个价钱，自己要考虑一下了。我真的觉得你就需要去衡量说你到底需不需要它这些新的功能。好了，那今天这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大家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一一帮大家回答。如果还想看什么样其他影片的话，可以在下头留言告诉我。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记得按赞、订阅、按下小铃铛，以及把我的影片分享出去哦。那我是胡老板，我们下次见哦，拜拜。